夏普率不只比赚多少，而是你冒多大风险赚多少。你有没有那种朋友，明明投资报酬比你高，但风险也大得要命？那你就该问一句，他的夏普率多少？夏普率其实就是在衡量你每冒一分风险能换到多少报酬。就像开车一样，有人开200公里时速到目的地快，但差点撞3次；有人开80公里慢一点，却安全抵达。谁比较厉害？安全那个，因为它风险调整后的效率更高。夏普率在提醒我们，投资不是比谁冲得快，而是谁能用最稳的节奏走最远的路。星星。